他今天干嘛这么嚣张啊？昨天老板说谁帮他把车子保养做，请谁吃饭。我们几个愣是抢不过他。你也知道啊，车照什么都快。不过听说昨天还有一个异响问题没处理，我们看了半天，但是，你装车底干嘛啦？换平衡杆胶套啊，平衡杆胶套什么鬼啊？就是固定平衡杆的缓冲胶套，你看一下。就这东西能造成哐隆哐隆的异响？你不要看它哦，只是2个橡胶，它固定这个平衡杆呢，在我们过弯和过坎的时候，可以起到很大的稳定作用。那这2块橡胶呢，就是稳定的大工程啊。哇，什么时候变这么厉害了？哼！你看看你，来都快2年了，连个新来的人都不如，奖金又被扣得不痛不痒的，不求上进，你想混一辈子啊3个月奖金都没了，又少1个月底。我为了老板，一切都是值得。13，你在修我的车吗？对啊。哎，你今晚上要不要？请问这里是咸鱼路73号吗？是啊，美女有什么可以帮到你的吗？我来找欧巴。丁鱼，你过来了。我来厦门读书啊。我爸说你在这里的维修厂，然后就过来看看你啊。随随便便就吃鸡肉，哎呀！你那个手雷啊，刚刚。说，他跟你什么关系？跟你什么关系？我表妹啊。表妹？对呀，我妈的姑奶奶的外孙女的侄女的舅舅。对。你当我是小孩照片啊？你当我照片？是真的。人家长得那么天生，人家怎么可能跟你有血缘关系？跟你有血缘关系？真的是我表妹啊！你不要以为你长得高长得帅就可以乱说话，可以乱说话。她真的是我表妹啊！你们在那干什么呀？金鱼怎么会过来了呢？我跟老板的晚餐可怎么办呢？金鱼，你刚到厦门应该还安顿好吧？要不我让我同事先送你回去。我学校那边都安排好啦。听说厦门有好多好吃的，要不你带我去吃好吃的去吧？13，你车修好了吗？好是好了，但是还没来得及试。那走啊，我们去试车啊。欧巴，你是这边还有事情吗？那我就先在这里等你吧。怎么样？还有你之前说的那个声音吗？好像是听不见了，但是为什么我这个胶套这么容易坏？是不是你平时开车太凶了？也是有可能哦。不过平衡杆胶套本来就属于橡胶件啊，就加上天气还没有回暖，时间久了自然就会老化。我觉得这个东西本来就是跟人一样，就是变硬了也是受不了的啦。我是说，为什么我这个胶套这么脆弱？我经常留意你开车的时候喜欢单边过减速带，虽然这样车内的感觉震动会比较小，但时间一长就很容易伤到底盘。这次还好，只是平衡杆胶套这种比较小的一个部件，如果问题严重的话，整个底盘可能都会影响到。经常留意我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我不想上班。现在是下班时间，请改天再来。欧巴，我有影响到你上班吗？我有影响到你们吗？不会，非常欢迎哦。对不起，别再找我麻烦，我只想要。对不起，老板，欧巴。想上班。
老板，你在吃屎吗？回答。